这东西就是换汤不换药，换个外壳继续割韭菜。这期视频呢又要得罪人了，欧式壁炉取暖器售价199块钱一个。先看段直播视频，看他是怎么宣传的。不烧煤不烧炭啊，石磨烯加好了，回到家打开直接用，能带100平，加了108度石磨烯的这个炉子，来直接给我上，来5、4、3、2、1，就这么个小玩意儿，你告诉我说它能带130个平方，这是真拿粉丝当。还有1天1度电，这侧面3个开关，一个灯，2个加热档位，一档实测功率1000瓦左右，2档实测功率1700瓦左右，实际是1个小时就要用1.7度电。你告诉我说1天1度电，直播卖货就这么没底线吗？还有所谓的电加石墨烯燃料发热，这正面的仿真火苗看着确实挺唬人的，但是呢，咱们把它拆开一看，就露馅了。这底下是4个黄色的 LED 灯珠，侧面一个电机，中间是一排反光条，靠这反光条呈现出火焰的效果。这就是它所谓的石墨烯燃料吗？这东西发热的原理很简单，这后面一个小风扇向前吹风，正面顶上这一排往外出风。这里面呢就是一排 PTC 发热片，图片上的这3款都是这种发热原理，都是 PTC 发热片加风扇。庆幸的是，这东西它还有个安全措施，这发热片顶上有一个过温保护开关，还有一个过温保险丝，最起码的安全配置它还是有的。这东西说到底就是换汤不换药，每年冬天换一个外壳，再改个高大上的名字来割韭菜。这款就是给你弄个仿真火焰，叫它欧式壁炉取暖器，再加上一个石墨烯燃料，一听就高大上，实际就是割韭菜。这种 PTC 发热片的暖风机售价基本都是几十块钱，这款它卖199，利润太高了，有人没底线的直播也就能理解了。每天遇到2颗韭菜，利润就有300多块钱。铁铁们一定要擦亮双眼，别被这种产品给割到了。好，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记得点赞哦，拜拜。